们请教一下白宇老师，哪些星座的人呢，一举一动都是万人瞩目的焦点？是，什么叫万人瞩目呢？就是出圈、创意、有魅力，甚至是意见领袖。意见领袖，对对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太阳上升火星这三个星座，第三名天蝎座，上升秀慧姐上升天蝎座，雅兰姐太阳天蝎座，细腻神秘，大家好奇。对啊，雅兰姐，我们看得奖的那天，我看新闻，然后下面就有人家观众留言，说：“哎呦，我跟他。”国中那个同校的，在台南，说从小就是个美人胚子。我今天你怎么穿那么宽啊？你是嫉妒我的美貌？嘿，要给他划走。真的就是这样子，自己觉得自己没什么，但是旁边的人就觉得哇，他怎么这么有魅力，而且他的魅力是在很多细节里哦，你乍一看好像他也就看看也就那样嘛，通常我们对美女或者对有魅力的人都是这样，但不会哦，你对天蝎座这样的人就是越看越觉得哇，他怎么这里也有那里也有，这里也有做过功课，那里也有很多宝藏啊，这种个性呢叫什么花园型的个性。花园型，对，花园就大家觉得花园不就是很多花然后就没了吗？但是当我们进入花园走在花丛中，你才感觉到那个花园的丰盛和美好，旁边不同的颜色香味，然后蜜蜂，然后蝴蝶，再加上天气啊，阴郁的天气有爱的美，然后阳光的天气有青春的美，遇到狐神我们蝴蝶都越不去啊，秀慧姐吃醋了啦，羡慕我很恭喜她就是这个美好会让人觉得很棒，所以这样的魅力会让大家好奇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第二名，天秤座。哎呦，不要给人家推了。温和美好，让人羡慕哦。这样子的温和美好是什么？就是好像这样的元素，它在它不在，没有什么差别，但并不是。当我们长期跟这个人相处的时候，他在一个地方跟不在一个地方，那个环境的化学反应是不一样的。对，就是他不在的时候，大家好像也没差，但是他一出现，这感觉就差很多。那就看这个人的特质是什么。比如说笃林哥，今天我们在吃饭的时候，他在旁边给我们的阿哥，就雅兰姐的阿哥，在那边剪眉毛，还说长寿眉，还一点点很贴心的剪。我就在旁边忍不住帮忙拍照，我就想说，我倒对阿哥没有冒犯，但感觉就是一个儿子在孝顺爸爸的感觉。杨姐，那助理比我还小四岁。对，但他头发白白的嘛，所以我没有冒犯。我没有冒犯，因为他头发白白的嘛。对对对。然后就笃林哥在那边帅气在那边卷卷卷，然后就觉得哇，这是真温馨美好。谁在工作的地方可以看到这么温馨美好的场景？以上那个修眉毛秀在何笃林。那个粉丝团哈，他们粉丝团直播，好玩吃播那一集里面，真的，而且这个我们在街头都看不到，只能在电影里面才看得到，这真是让人羡慕啊！我也想要把笃林哥这样的人带回家，这么温馨被照顾，是不是？来，我们看第一名，我还会掏耳朵哦，掏耳朵，那我预约，真的哦，我跟你讲，还有一个另外一个特殊才艺，我也不好意思讲。很喜欢挤粉刺，为什么？不知道哎，我会不会很无聊？我看什么抖音啊，什么看人家挤粉刺可以看好久啊。那个我没办法，真的，就看人家挤粉刺，那吃不下饭哎。我觉得很多人觉得这个很疗愈，对，然后掏耳朵掏得好，那也是一种享受哎。我也想去，笃林哥什么时候有空？对，我们一起约，对，我们一起约一下啊。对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第一名哦，还有更厉害的，狮子座，乐观慷慨，大方分享。通常狮子座就是这样，我有什么都分享出来。有些人会认为狮子是不是有点什么像凯子一样被削？那并不是哦，你真的接近狮子座，你会认为他真的是在利用大家要崇拜他才分享这些吗？并不是，他当下是真的很认真的想要给大家所有他有的，因为他知道如果我自己没有的时候，我很没有安全感，所以我知道每个人他期待我分享的时候，绝对是信任我的。
然后也知道我有的这些东西可以带给他们美好，这就是他所有的成就感。嗯，所以狮子座愿意罩得住，愿意罩得住不是没有原因的。那他是什么样的性格呢？前面我们说天蝎座是花园型，那天秤座刚刚忘记讲是珠宝型，很宝贵的哈。那狮子座呢是太阳型，哇，是光芒万丈，大家可以陪伴他，然后也可以靠着他，让自己受到滋养啊，乐观啊，甚至是热情的感受，然后让我们更乐观。正面的去看向自己的人生，所以跟着这三位星座学习的话，我们每个人都可以成为万人瞩目的焦点。尤其秀慧姐真的是这个常常会就刚刚讲哎，她会带动很多的话题跟讨论。对，尤其秀慧姐说，你有一次说买高铁商务舱的票，结果你去做自由座，意外掀起网站，有被骂说在炫富，很傻眼。对。我觉得这个社会哈，可能有的人哈，无朋友，哈，也是讲感觉人生足黑暗的。他把所有的事情都导向黑暗面，他不会是去看讲，这个里面一定有蹊跷，还是讲这来这一定有什么原因，我点进去深入了解一下。而且他是看到大标题啊，尤其记者你知道吗？他一定要写很耸动的，引起你啊。有人是无看来的，你看看哦，炫富。炫富，你干嘛占人家两个位置啊？你让出来两个自由座，你去坐你的商务舱啊？你干嘛浪费人家两个位置？有的人还没有位置坐，还占票嘞，你搞什么东西啊？有人就是这样子，好，还有时候我哪这张照片了哈？哎，对，商务舱嘛哈，六车八 C， 那旁边这是谁？这是陈梦贤，哦，他坐八 D。一个西底下，一个一只低，是啥呢？秀慧姐说，史上最贵自由座拿商务舱的票坐自由座，姐就是想这样尝尝看。哎呦，还三个哭的脸啊！为什么会哭？一定有原因嘛？是不是？我既然要尝尝，为什么会哭？因为那班车，我商务舱那班，我就是赶不到嘛。我买3:30的。结果我录完影赶到那边已经掐早啊，所以我就改做4:10。所以我一上车，我 PO 的那个时间，我就跟网友讲说：“你看看我 PO 的时间。”跟那张票，跟那张票的时间是不符合的。所以我是用一种幽默的方式，我的洋式幽默，我来幽我自己一默。所以我说姐就是想要尝尝看，来做自由座。就这样子，我没有炫富啊，就是这样子，就引起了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每次 po 什么，记者吼，刚才打败假霸炎炎，一天24小时，一年365天，讲拢顶我呢，我若写讲安怎，明仔载就新闻啦。你就看有话题啊，我嘛无感觉是话题啊，就顶摆小贤甲青冈分手。啊，我拄好甲白云咧啉酒，阿英分手，无咱两个来斗阵好啊。我就说我们两个在一起，就引起一阵的那个讨论。可是那次超欢乐的，其实大家都好开心，对，真都好想喝新那个喜酒，真的。我就不知道为什么，就从那次开始，记者就一直盯我，就看我今天还有没有写什么，就觉得你很有创意啊。包括我骂人啊，包括我耍宝啦，什么都要写，包括我每天直播。会刚刚哎呦，要新闻那个新闻呐！年轻人，你在迷惘吗？听我一句话，少奋斗30年，让老师帮你指点迷津，从躺平族变成人生胜利组，跟着星象趋吉避凶，让我为你面对面算命。年轻的朋友，想让命运好好玩的大师帮你算命吗？详情请上脸书官方粉丝团。